Hello， 大家好，我是林东，我是蚊子哥，我是妹小杨，我是妹小白。耶！今天难得不玩刚刚来的东西啊，今天我们来玩一个含水猜歌大挑战。我们今天就很简单，我们这有四个人嘛，然后我们就是两个人一组，两个人一组。那两个人都会轮流含着水给同一地某人来猜对方对面地某人给的那个歌名 ，OK 吗？可以，明白哟。输的人。因为那边那个篮球场没有人打球嘛，我们就那一组人就含着水在那边唱那首歌副歌就可以玩笑啊，哇，不是尴尬癌，这不尴尬癌，这是惩罚，懂吗？惩罚。来，我们后面送啊 ，OK， 来，后面送，多少点了不？送，每次十二点。来，后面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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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命中注定，小羊和小羊一组，这是羊的命，羊的命，所以我跟一个轮子一组，我们是轮子懂 ，OK 吧？轮子懂，轮子懂，你懂吗？不懂。所以你们叫什么名字？杨洋主，杨洋 ，OK， 所以我们一组内限时六分钟，三分钟换一次人来喊水。OK， 我们现在游戏开始。OK， 所以现在呢，我们就会有两个镜头，一个是我们这边。要含着水，另外一个就是这边啊，罩住轮子哥的脸了，还有我们自己，所以我们在六分钟，我们三分钟，等下就换轮子哥了啊，计时开始。OK， 来，叮叮。不要笑。不是各位，我先我都忘记讲唱了，可以换下一题吗？换下一题，下一题，下一题，这个还不能，这个不会唱。我不懂歌名。来，继续来，我们这个换人，王菲，哇 ，yes， 我们兄弟太稳了。来，几个字？两个字。稻香。哇！来来，折磨你。快快快，最后几秒了。学音乐就是不一样啊。音乐啊。歌名字太长。我爱上了我的位置，说你为爱很重，懂吗？因为不想懂。
全部到六分钟了，时间到了，时间到了，来，谢谢毛毛，谢谢萌萌。啊，那这个啊，奇迹蛋糕啊。所以在我们这一组呢，剩了两只，王菲跟什么？王菲跟稻香。稻香 ，OK， 来，现在到我们两个。你完了。来计时开始，开始压力没有啊，你中间小杨你小杨你时间我爱你有多深你有，这是什么歌？这首歌？歌名，他的歌名。歌名不是要唱歌。撩我，撩我。啊，爱我有多深？爱我有多深？你说，不是，你说这谁家？等一次，快，月亮代表我的心。哇这节目会行了吗？skip 我忘记讲唱了。唱诗了。只是会唱，我忘记他的那个最后20秒。换的。他不会唱。他的能力啊。三题OK， 所以胜负已经决定了，赢家就是杨彦祖。所以现在呢要做什么，就是我跟伦子哥要打稻香这首歌，喊着在那个篮球场那边，他们打球那边喊着唱出来副歌，我们的惩罚就完毕了。所以惩罚时间 Go， 有男有女。OK， 所以我的挑战的游戏就到这边啦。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记得不要忘记订阅、按赞，还有分享，也不要忘记订阅他们。他们就是日哥、妹小杨、小白羊。所以就这样子啦，拜拜。Everybody, everyone knows. I'm probably been a s i t c h e o l d man.